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我们现在要讲解的是合气道的，它在做一个暖身的时候会做一个运动，这个运动的名称叫做划船运动。那我们先以左脚在前面，我们的面是朝向我们的左脚。那我们以左脚为一个点钟的方向，它是12点钟的方向。那右脚的话，它会是朝向我们的大约是2点钟的方向。以前后脚的站姿做一个起始的步骤。那我们会先从脚开始讲起。我们的脚基本上是完整的踩在地面上，两只脚的脚在我们的垫子上是踩满的，不会悬空，不会垫脚尖。在做这个运动的时候，是两只脚的脚掌踩满地板。那我们会先稍微做一下重心的转移，重心向前的时候，脚掌踩满，然后甚至是有一点甚至是脚板有点在抓地板的感觉，然后重心向前，我们的膝盖会以一个接近90度的姿势，接近90度的一个角度，但我的膝盖不要超过我的脚尖，这是我的前面重心向前的这个动作。那我们再换成重心向后，重心向后的时候也是，我重心向后的时候，我的脚也是踩满的地板，也是一样，膝盖不要超过我的脚尖。那我的膝盖稍微从微微的90度的位置，以这两个膝盖都是以微微的弯曲，不会完全打直，然后也不会过度的往前延伸，微微的让你的膝盖是可以就是让你的膝盖可以成一个有弯曲的，然后不会锁死的状态。那重心向前，重心向后，我们的身体的面都朝着我们的左脚的12点钟的位置，两只脚的脚板都是贴紧在地面上，不会因为我的重心向前移，我的后脚就立起来，或者是我的重心向后移的时候，我的脚就往外勾。两只脚的脚掌都是紧贴在地面上，膝盖微弯，重心向前向后。那再来换讲腰的部分，腰部的部分，我们可以先在一开始在重心转换的时候，如果我们的重心是我们的腰部是不稳定的，我们可以先把我们的气先吸一口气，让自己的肚子是饱满的状态，也包含你的腰，还有包含你的后背的这一圈的腰部都是在吸饱的状态，让你的肚子产生力量。当我们在做重心的转移的时候，身体才会稳定。如果你的腰没有用力的话，你有可能重心向前的时候，身体往前驼背，或者是你为了维持你在重心向前的姿势可以维持稳定，会变成狗腰的姿势。那这样的姿势，这样的重心转移其实都不是最好的状态。那我们会希望是说，你的腰部必须要是吸饱的状态。当你重心向前、重心向后的时候，你的手、你的整个脊椎不会做前后的摆荡，都是维持身体的正中的状态。那再来换讲手的部分，手的部分，我们在重心向前移、重心向后移的过程中，我们会轻轻的摆荡我们的手。我们摆荡我们的手的时候，在一开始还不太习惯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我的手放在我的腰旁边，先做一个像钟摆的摆动，让钟摆的摆动是可以就是随着你的重心的转换，重心的前后转换，你的手是可以就是做很自然的你的手被你的身体很自然的带动。那再来，我们做划船运动的时候，我们的手最后要摆到的高度是我的身体，我的两只手完全平行于肩膀的高度，双手自然下垂。重心向前的时候，我的双手是自然下垂的状态。重心向后的时候，将一个力量向回收，让你两只手的位置是在你的胸部的位置，往前滑，然后手往上翻，
手往上翻，然后像握着一个船桨的感觉，向后拉回来，那是重心向后，重心向前，手放松，手腕放松，手不要往前伸直，手腕就是让它自然的下垂，手腕下垂之后呢，手心朝上，收回，让你的2个拳头回到你的胸部的位置。这样的动作就是我们的划船运动的动作。那做这样的动作的练习，主要是我们是想要让我们可以在做我们一系列的运动的时候，我们的核心都是维持稳定的，身体维持正中的中立。然后我的手不会是只是单纯的用我的手的力量去摆动，而是用我身体的力量将我的手摆起来的方式，以这样的方式去做一个练习。那后面河西道的运动就会是以这样重心的转换做一个运动的概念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